IQ 高的人，嗯 ，EQ 不一定高。是啊 ，EQ 高的人 ，IQ 也不见得会高。对 ，IQ 高的人 ，EQ 不一定高。嗯 ，SQ 高的人，嘿 ，SQ 是什么 ？Relationship 关系值跟与人的往来。SQ 高的人 ，IQ EQ 一定高。比如说像我。太恶心了！太恶心了！